那中间呢有一台犀牛车，这台犀牛车呢叫做苏丹希望巴士。他会载着客人来到白犀牛家，跟我们白犀牛当好朋友混熟的。如何跟白犀牛当好朋友呢？他们会喂他们吃点心，还会帮他们收收被子、打浴。所以我们的白犀牛就像我们的犀牛车，下雨天他们还是会来到我们的白犀牛家，因为白犀牛很开心，心情会非常的好哦。那眼前呢是我们的白犀牛，我们的白犀牛呢是从非洲南方来到台湾的南方白犀牛，腰部穿从前面到后面可以上23只，全台湾从南到北，从北到南分成29只。白犀牛一出生听力就比视力还要敏锐，他们会利用左转动耳朵，并且观察四周，也会利用他们的信用角来保护家园哦。所以平时呢，在我们讲话的时候，他耳朵都在转来准确，都在偷听我们讲话的哦。那我们白犀牛喜欢下雨天的原因呢，可能下雨天。